好几十块已经结成冰的冷冻虾仁放在水槽里解冻，里头的水又脏又黄，水面还浮出一层恶心油脂以及业者没撕下来的标签，让人看了忍不住反胃。食药署人员与南市卫生局和检警三方稽查海鲜批发商，当场抓包黑心业者将过期水产改掉再卖。我们没贴标签了，那个标签在隔壁啊，也还没可以知道日期。冷冻仓库里数千箱的水产，龙虾、鳕鱼、虾仁通通有，但这1600公斤的冷冻海鲜通通过期，龙虾更是过期两年，业者却还把过期品在地下加工厂解冻分装，重新标注有效期限，再卖给不知情的下游业者。海鲜冷冻食品共计1600公斤，其中手冻龙虾与预期有效期限达两年之久。机房表示，黑心业者公司位在台南嘉里，负责人夫妇经营海鲜批发长达十几年，坦称仓储管理不善导致海鲜过期，但两个人竟然将过期海鲜换个标签再贩卖，让员警也痛批可恶。货柜已经流入台南地区的外汇餐厅，检警及卫生主管机关已追查下游商家并回收。主管机关比对黑心业者的账册，发现部分过期水产已经流入台南地区的外汇餐厅，恐怕早已被消费者吃下肚。检警现在也亡羊补牢，追查下游的厂商回收过期品，希望不要再有无辜消费者受害。记者王家庆、陈阿古 SNG 小组高雄报道。